注意听啊！两粒可爱乌鸡子，预备开始。今仔日若静安卡拄啊，互我过来录影，伊一定会讲，迄个麻烦你幼稚园互伊录影做教学，很好，好感动哦，真的好感动。来，背练习干嘛？来，背练习，预备，开始。 来哦，啊，搁有哦，大头啊，预备开始，大头啊，一粒珠哦，来，亚碧哥来停，来你无坐哈，来，大头啊，一粒珠，来预备，来你感觉一粒珠伫倒位？ 来，老师甲恁讲哦，咱讲喙唇一粒珠伤济毋认输，吼，啊若输就涂骹来甲除，为虾米？就是吼，安尼，嘿，安尼就歹看，对不对？来，大头啊，一粒珠就是伊个喙唇哦，吼，有人讲喙唇，但是正确爱讲喙唇。来，对老师讲一遍，喙唇，哦，老师感觉你足厉害的。 老师感觉你真正吼，足感动的，就是恁的家己拢足水的哦。大头啊，一粒珠，预备开始。大头啊，一粒珠，小头唔认输，亚碧哥注意顾，因我的老婆，大头啊，风吹。 他的宝物也没有错哦。啊，曾经有一个人哈，有一个人哦，有一个阿公哦，我阿公，阿公你的家伙遐尔侪讲靠有，我讲阿姨拢上亿的家伙，你厝不来讲，我无爱。伊要阿姨的家伙是啥？因某。结果因某讲已经去听死说啦声，来上去听死说啦声，因为他老婆已经往生了，所以他很多的财产他都不要，后来他都一直做公益。像迄个阿公我就感动的，就是讲。 伊感觉伊的家伙，就像说，这个小朋友叫什么名？叫伊感觉伊的家伙是伊的宝物。好，所谓的家伙就是他的家产，他最宝贵的东西，有可能是他的一个家。啊，有人家伙就是啥？去食的家伙就是啥？饭碗迄个破去的碗，啊，搁迄个迄个碟啊，去扣，啊，人客呀来喷啊！ 来，互我食，我去食好啊，啊，搁有挂掉，啊，手提枪弹哦，三支哦，好吧，这就是趁钱的机会。